起床了，起床了！今天准备去山里面住几天，先去吃个饭。我们家这边呢又开始做路了，看这里的水管开始做路了，每天早上吵得不行。我昨天还是在车里面睡的，大家听到这个声音没有？哇，被吵了几个小时。我现在要把车开掉，先去恰个饭。这里面停着一辆车，我不知道过不过得去，要刮着树过去了。顺便去把房车洗一下。这次真的出门了嘛？真的要出门了，所以就把车洗得干干净净一点。今天天气非常好，所以说也不用充电了。今天太阳能应该能充不少电。然后呢，哎呀，昨天车里面换了凉席，凉快多了，睡着舒服多了。这好天气啊，多久没有这好天气了？难得的这段时间这段时间来说，今天是最好的天气了。然后我去把车洗一下，因为这边夏天，这边支了棚，所以就开不进去了，我们就在边上洗。不过车子停得好歪啊，好斜啊，感觉一用力就能把它推倒了一样。这个斜度，这个坡度。好，洗完车呢，咱们现在去水库的路上，去我爸朋友的那边。咱们现在呢是到这边儒雅阳村，这是个历史文化名村，有很多古宅子。这里咱们以前都来参观过。不知道水库的水涨得怎么样啊？好像这段时间水库的水好像都涨起来了。但咱们呢不去以前经常钓鱼的那个水库，去上次我带佳明去捡鸡蛋的那里。我在那里不是发现一个小水库吗？没人，我就把车停那边，那边也安静。因为这几天家里都是有在家门口在修路，早上一大早就开始乒铃乓啷、叮铃当啷了，吵得很。哦吼，连这里都有水了！哇，这里是干了好久了。以前我在这里边上钓鱼，那个时候这边水深3、4米、4、5米。今年这一年基本上都是干的。我今天过来看水都涨起来了。以前我就会在对面那个位置钓，不过现在已经杂草丛生了。哇，水涨起来好多。而且以前来不是我肉哥、跃龙哥呢，就在前面那个位置，那边有个桥的，有个叫欧阳桥，但是现在你看被淹在水里面了。那个时候还能看到桥的，大家应该还有印象吧？可想而知这个水是涨了有多少多，起码有个1年多了吧，1年多水没这么多了，1、2年了，1年多了。哇，这水真的满得好过分啊！比前2年还要高，这水位。以前跃龙哥那次来我家的时候，我跟他一起去钓鱼的时候还没有这么深，好吧，还没有这么多水。现在是涨得比那个时候还要多。我们上次钓鱼的那个点已经完全淹掉了。不知道咱们今天去的那个小水库水位怎么样？最好那个平台不要给我淹掉，那个平台是放钓具很好的一个地方。如果淹掉的话就很尴尬了，淹掉的话那就没有地方钓了。到了，看到这个牌子的紫薇禅寺，左转。其实本来想帮我爸这个朋友卖点他的农产品的，不是卖什么土鸡蛋啊什么他这些东西，但是上次问过他说，他自己都不够卖，所以就没有必要了，因为产量不是很大。问过上次那个鸡蛋了，一天生个100、200个，就是每天都被别人订完了，一天100、200个，然后这些石蛙啊，然后一些农产品啊，供不应求，那就没必要了啊。这里进去呢是条小路，好吧，路不大，只能通过1辆车。我2辆车的话就拉闸啊。哎呦，还有一个倒下的竹子。
哦，找个好地方把车一顶。那压伤你眼睛了。不，这根开刀不哎，你这里给太大呗。巧，两根都开刀都烤死了。有2斤就带出来给一走。那么一节好2次了给。刚才阿姨跟我说这边有眼镜蛇，为什么我小时候没看到过？而且今天天气这么热。我到上面去看一看水。炒个5斤毛蒸笼吃。哎，好。这有点吓人啊，是吧？我小时候也是住这的，我咋没看到眼镜蛇？阿姨说，她在这边经常在她的鸡窝里面看到眼镜蛇在吃她的蛋，这么吓人的吗？我老家怎么这边会有眼镜蛇？我最怕蛇了。哎，不管了，先去看看，好吧？山塘安全管理牌，看一下啊，禁止库区炸鱼，没有写着禁止钓鱼。哦，碧绿的，黄兮兮的被阿姨说了一声，这没有眼镜蛇。8米，搞得我看路边我都得小心谨慎。上次还是没有水的，应该还是涨了点。你看，平台已经被水有一点点淹上来了，就是这个位置，看就是这个位置，没蛇吧？黄兮兮的，说叫我不要靠近草丛边。看，就在这里，就在这里，看，在这里，其实穿个拖鞋，在这边钓还是挺舒服的。就是今天现在太阳太猛了，但是感觉下面的水深不见底，不知道前面有多深。今天这天气，我怕是钓不了鱼了，忒热了。这个阳光，哎，刚才被阿姨说了一下，说有眼镜蛇，吓得我一哆嗦。我还是准备等太阳稍微不那么猛烈的时候，我再把渔具背上去。现在先回车里躺一会儿啊，把空调开了，太热了。我现在已经把车的门窗什么都打开了，通一下风，不然的话，等等回去的话，估计车里面温度起码40多度。这天气去钓鱼，怕把我晒成人干儿。开着窗，开着纱窗。OK。哇，这个阳光，拖鞋给它放上，这种感觉真的很棒。哎，车里面也不是特别热嘛，把这天窗开了。哎，说着不热，好吧，但是上来站了一会儿，好吧，就很热了。昨天铺的席子，睡得还是很舒服的。怎么在上面有个栗子的包装袋啊？看一下现在的充电效率啊！哇，电已经充满了。那这空调不开白不开啊？不开白不开，开了也白开。了胜于无。打个21度，意思一下。想不到山里面信号还不错，好吗？我手机竟然能显示5G，看到没有？5G 信号，傻眼。把视频做了，恢复正常上班。
好吧，很多人都以为我不做自媒体了呢。哎，好吧，我还做的，只不过偷懒了。开干。